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Et bonjour， 那今天呢，我们来看到第41课的词汇部分内容了。那这一课当中需要我们重点掌握的动词并不是非常多，所以我们一会儿有多出来的时间的话呢，可以再补充一个我们上一节课留下来的问题。好，那是哪个问题先保密啊？我们先来看这节课当中有一个动词叫做 retenir， 又是 tenir 家族当中的一个啊。那么它是什么意思呢？ tenir 拿， retenir 是不是再拿一遍呢？注意这里的 e 和 e 的前缀，它表达出的是一种程度上的加强，它不仅要抓，而且要牢牢的抓住。因此它的第一个意思呢，就是抓住、抓牢。比如说 retenir quelqu'un par le bras， 拉住某人的胳膊。retenir quelqu'un par le bras。这里我们是不是可以回忆起一个之前学过的，也是 tenir 家族的一个动词 soutenir， 对不对？ soutenir 呢 sous 有一个从下往上的趋势，所以它和 retenir 还不太一样。我们可以大致的来回顾一下 soutenir 的几个意思。它是支撑住的意思。那再进一步呢，如果 soutenir quelqu'un par le bras， 那就是搀扶住他，让他不要倒下来，搀住。所以和这里的拉住他的胳膊是不一样的，对不对？那 soutenir 再往上进一步呢，我们不仅可以扶住一个人，还可以怎么样？扶住一些经济啊，或者局势啊，所以是维持的意思。最后还有一个，它还可以指一些精神方面的坚持住自己的主张，或者是为自己所写的一些论文提供论据的支持。所以坚持主张还有论文答辩都可以用 soutenir， 对不对？这样我们就大致的回顾了一下它的用法。那我们回到 retenir， 它的第一个意思我们已经掌握了，不仅是拿，而且要牢牢的拿住。那它还有一个意思稍微有一点偏差的呢，比如说你把你的一个东西递给我或者交给我，让我接一下，或者是审阅一遍之类的。那我首先可以 tenir 拿住它，接下来我也可以 retenir 拿得紧紧的，我就不还给你了。所以 retenir 它还有一个意思指的是扣留、扣押，把什么东西留在手上，暂时不还给别人了。比如说 retenir les papiers de quelqu'un。有同学要问了， papier 不是不可数名词吗？为什么这里是 les papiers 呢？我们注意一下papier 如果它做复数使用的话，它是可以指我们的一些身份证件的。所以 retenir les papiers de quelqu'un 就是扣留了他的身份证件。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动词来表示。那还有什么用法呢？比如说你要留住你的客人吃饭，也是可以用 retenir 的，把他留在家里嘛。Par exemple, je vous retiens à dîner， 我得留住您在我家吃晚饭。或者说Je ne vous retiens pas， 我就不留您了，您自便吧。这个就有一点赶客的意思了，对吧？ Je ne vous retiens pas。 所以这个留住某人在家吃饭也可以用 retenir。 puis 我们再看这样一个句子， Le mauvais temps nous a retenu toute la journée à la maison。 这个不好的天气 Le mauvais temps 把我们呢整天都留在家里，没办法出去了，感觉自己像坐牢一样不能出门，对吧？ Le mauvais temps nous a retenu toute la journée à la maison。 所以这是 retenir 的第二个意思，扣留、扣押。接下来那个意思呢，跟这个也非常的相近，但是它指的是一些更加具体的东西。它可以指拦住什么什么，比如说 Le barrage retient l'eau。Le barrage 就是大坝，它呢可以拦住河水，对不对？就是很具体的那样的一个动作。还有一句话呢，应该是跟我们课文里面比较有关系的他说 Cette terre ne retient pas l'eau。 这片土地呢，它留不住水分，没办法把它拦住，所以应该是不适合植物生长的。那我们这篇课文呢，其实讲到的就是跟植物有关的一些类似于科普性的一个文章了，所以它在课文当中应该用到的是这个意思。
等我们到时候学习课文的时候可以一起看一看。Eh bien，我们已经掌握了它的3个用法了，对吧？其实都是有联系的。那接下来一个呢也很好记，刚才说到retenir可以指抓住，对吧？不让它跑掉。那上升到我们思想精神的层面呢，人家说的话你把它抓住，而不是左耳朵进右耳朵就出了，所以就是记住或者记牢的意思。比如说我们书上的那个例句Il n'a entendu cette chanson qu'une fois et il l'a presque retenue。 那首歌呢，他仅仅只听过一遍，但是他已经基本上都记住了。Il l'a presque retenue， retenir la chanson， 所以这里有一个配合，对不对？ Et puis 下面这一句非常失礼的一句话，他说 Excusez-moi, je n'ai pas retenu votre nom。 不好意思您说过您叫什么，我不记得了，我忘记了。这也是说的太直白了，对吧？不，这个呢就是关于retenir我们所要掌握的4个意思啦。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个，它也可以用在自反代词当中。se retenir， 拦住自己不要去做一件事情，所以它的意思非常好理解，就是克制住。所以我们经常说 se retenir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克制住自己不要去做某件事情。比如说 elle se retient de pleurer， 她拼命的在忍住不要哭出来。 elle se retient de pleurer。 et nous gardons notre sérieux et nous nous retenons de rire。 我们尽量保持自己的严肃，忍住不要笑出声来。这个可以说是刘妮老师的日常了，因为我的笑点非常低我经常都是 ne peut pas se retenir de rire， 没办法忍住笑的，一不小心就要笑出来的。比如说我在给大家找例句的时候，找到这样一句，我就不小心笑出来了。它是在一个提问Comment se retenir de tuer quelqu'un qu'on déteste？ 怎样才能忍住自己想去杀掉那个讨厌的人的冲动呢？它出现在一个非常严肃的像我们那种什么百度知道之类的那样的一个论坛里。Comment se retenir de tuer quelqu'un qu'on déteste？ 不，所以这个呢就是 se retenir， 克制住自己不去做某件事情。se retenir de faire quelque chose。 不，这个词呢可以说是我们这一课当中所需要掌握意思最多的一个啦，所以我们花了比较长的时间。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的这个词呢就好掌握多了， rendre 也是以前学过的，对吧？那我们以前学到的 rendre 的意思是归还，把借来的东西还回去就可以用 rendre。 Par exemple, rendre des livres prêtés， prêter quelque chose 借东西， rendre 把它归还回去。所以 rendre des livres prêtés 就是归还借来的书。但是在我们课文当中所用到的呢，是用 rendre 组成的一个表达方式。我们可以说 rendre quelqu'un 或者 quelque chose 加上一个 adjective 形容词，那么它指的是让这个人或者这样东西变得怎么怎么样。rendre quelqu'un quelque chose plus adjectif。 比如说 son invention l'a rendu célèbre， 他的发明呢让他变得怎么样了呢？让他变得非常的出名， célèbre。 Son invention l'a rendu célèbre et la nouvelle l'a rendue heureuse。 这个消息让他非常的高兴。这两个句子里面都用了复合过去时，对吧？说明这件事情已经发生了。那我们会看到 rendre 它后面的 quelqu'un quelque chose 是做直接宾语的，所以在第二个句子里 l'a rendue heureuse， 这个 rendu 也是和提前到前面的那个他 la 里面那个 l 一撇嘛，是和它进行了配合的，对不对？所以这个用法呢我们也来掌握一下。那课文当中的其他词组呢，我们就还是在课文当中一起去学习啦。好，接下来呢来给大家补充一个非常实用的词组或者说是表达方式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在上一课第40课的词汇讲解当中说到 protéger 保护这个动词里面有这样的一个例句，对吧？
这个组织 cette association 它的目的是保护艺术。还记得这句话是怎么说的吗？我估计可能很多同学都忘记掉了。保护艺术很简单嘛 protéger les arts。 那它的目的是保护艺术，不知道同学们会怎么表达呢？我们可以说 le but de cette association est de protéger les arts。 这样表达是可以的，但是我们当时给出的那个例句呢是这样的 cette association a pour but de protéger les arts。 还记得吗？当时我还给大家强调了一下这里的这个用法 avoir pour bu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它的意思就是以什么什么为目的，目的是什么什么。这个 but 它两个发音都是可以的啊。刚才我前面讲的那个例子 but 来做主语的时候我是发音了的，然后一般来说在 avoir pour bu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当中它是不发音的情况比较多。所以首先以什么什么为目的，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组织来做主语了，对不对？显得好像更加的文学一点，更加的 littéraire， 所以这也是一个更高级的表达啦，比直接说 le but de cette association est de 什么什么，表达方式更加高级啦。那其实这种表达方式呢，不仅仅用于 but 这一个词，比如说和它近义的另外一个词目标、目的，我们可以用一个更长的叫做 l'objectif。 所以这个词组我们也可以这样说 avoir pour objectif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同样的意思，目的是什么什么，以什么什么作为目的， avoir pour objectif de faire quelque chose。 比如说这次会议的目的是确定我们的立场， La réunion a pour objectif de définir notre position. A pour objectif de définir notre position. 它的目的是通过这次考试。这句应该大家自己可以表达吧。Il a pour objectif de réussir à cet examen. Il a pour objectif de réussir à cet examen. Bon, 接下来我们还可以替换成别的词，比如说什么什么的原则是，以什么什么为原则 avoir pour principe de faire quelque chose. Par exemple, nous avons pour principe de ne faire aucune distinction entre travailleurs migrants et travailleurs locaux. 很长的一句话，看起来就文绉绉的。我们的原则呢，是对于本国工作者 travailleurs locaux 和移民工作者 travailleurs migrants 一视同仁。因为他说 ne faire aucune distinction entre， 在他们两个中间呢，不做任何的区别对待，所以就是一视同仁的意思啦。我们再读一下这个长句子 Nous avons pour principe de ne faire aucune distinction entre travailleurs migrants et travailleurs locaux. 这是 avoir pour principe de。 其实还有一个，我记得我们之前有见过，叫做结果是什么什么 avoir pour conséquence de faire quelque chose。 还记得这个表达吗？也是这一系列 avoir 和 pour 表达当中的一个，结果是。那我们还可以说 avoir pour effet de faire quelque chose， 影响是什么什么 avoir pour règle de， 惯例是，规则是，都是这一系列表达法当中的，所以这种表达方式我们也可以记忆起来哦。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